大家好，我是摄影师张千里。今天呢，我们要在这个摄影棚里面去拍摄一些光影效果的人像照片。今天我们合作的这位模特呢是周周。Hello， 大家好，我是周周。这次呢，我们准备在影棚里面来尝试一下光影人像效果，来做一次习作练习。通过光线照射到某些物体上面，把阴影投到模特的脸上或者是身上，这样看起来还有点酷，对不对？所以呢，我们明确主题之后呢，就要来玩一下这样的光影效果。我提前先准备了一些道具，最主要的就是这些白色的花边。当闪光灯的光线照射到这些花边上面，就会有影子落在模特的脸上或者是身上。花边头纱的花纹其实是非常重要的，要找花纹柔美、大小适中，并且形态看起来比较漂亮。如果手边没有这些东西，大家也可以试一下带有花纹的窗纱，把家里的窗纱给拆了吧。除了白色的花边之外，一些黑色的面纱之类的也非常的合适。此外，我在正式拍摄之前也用过厨房的一些漏盆之类的东西，也是非常好的漏光工具。我们在使用闪光灯拍摄的时候，经常会考虑到要用柔和的光线去拍摄女性，但是这一次不太一样，因为我们需要落下一个边缘非常非常清晰、足够硬朗的投影。而这一类的纺织品，它本身的边缘并不像一些物体那么干脆利落，所以用柔和的光线打上去之后，阴影的边界会非常的不明显。所以在这里我们没有使用任何的柔光工具，而是直接使用裸灯的灯头来打光。而我们用的是一支影棚灯，如果大家使用热靴灯，通过无线离机引闪的方式也是能够达到类似的效果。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用光原则是光源靠近主体越近，光线质感越柔和，光源离开主体越远，光线质感会越硬朗。所以我们尽量的会把闪光灯拉得离模特远一些，头纱则要放得离模特稍微近一些，影子看起来才足够的清晰。因为这一次的拍摄最主要的是让光线落在模特的身上，所以呢，对模特事先提出了一些要求，比如说着装要尽量的简单，并且露肩，有一些影子可以落在肩膀上的效果也会挺好看的。妆面要非常的干净，不需要打太明显的阴影，也不需要使用腮红之类的美妆效果，因为照片是黑白的，整张脸就相当于是个画布，干净即可，不需要去干扰影子的表现，并且发型也是全部往后梳，干干净净的。我们尽量削弱头发在画面当中的地位，不要太抢眼。然后眉毛和眼妆这部分要求反差大，立体感强，这会比较适合我们最后黑白照片的处理。这组照片在拍摄的时候我们设置为黑白模式，并且通过联机拍摄，马上在电脑上就能够看到拍摄的效果，可以及时的和模特进行沟通，进行调整。在后期的时候，我主要是通过加大对比度来获得更加鲜明的反差对比和更硬朗的阴影效果。另外，对于模特的皮肤质感瑕疵也进行了一定的修正和调整，拍摄时的一些灯架或者是背景上不必要的阴影，挂花边用的细线，我们都在后期的时候把它给处理掉。好了，最后这次习作的结果我还是比较满意的，基本上能够拍摄出我们在拍摄前所预想的效果。在拍摄前，我们要明确思路，做好充分的准备工作，拍摄当中和模特进行非常有效明确的沟通，拍摄结束后的后期工作也要坚决贯彻当时的想法，才能够最终获得我们想要的结果。
用散光灯拍摄，无论是拍摄人像还是产品静物，或是纪实人文类的照片，都非常的有意思。今年我们的线下摄影课程也增加了散光灯的入门课程，以及今后会推出中高阶的散光灯课程。如果大家有兴趣，欢迎扫码加群，第一时间获取上课的信息。我是摄影师张千里，原来这么拍，你也可以做到。